今年年初，温土青苔许多案个样向呢，今年青稻个果子都做得讲系甘山的青稻，比如来听农民来买，南投县农会出清楚前呢，我哋整体减肥，期盼呢种种条也三十件事嘅农产品相关发通，我哋台中嘅米穗叶土联合来买。 我也到农民做得了亲，真得给农特产，接下来消费者面对面。什么讲呢？种种条有到农产品，像青香肠、青葱蓉，相关单位发人员叫过，咱把有空呢，为大鹏安尼个地址，整合出来有计划性嘅审查，为本着市场，咱把大家掌握上富经济。谢谢。农民归台风，将民众来支持，希望来催讲，自家为好产品，认真今年厝嘅红花养养到一道农作物嘅属性，所以南投县农会就争取农粮数位减肥补充，中央有八十八摊位，也为推动中华南投天气嘅农民，强化来摆摊位来买农产品。这是推广出来，让大家更知道百香果的好处，还有再价格上绝对会比外面的便宜这样子。 给主办一挂这种活动哦，让咱这农民会使出来跟你出来推销啊咧，借着第一次吼，甲咱跨县市的合作，甲咱的农产品提来多吃，来做推广，啊，增加咱农民的收入。因前种种条天气，又过到用的农产品，行加各个有特色。三因前无整合，就算买油，生产太多的，行加太加，路中汹涌的问题，实际到农民就会感觉来竞争，所以跨县市平台每过出强的天出，改善方案。 我们除了鲜果之外，过农会以及过产销班，还有我们农会达人哈，都把他们最精致、最优质、最安全的农特产品都做了展销。中南投三县市地理环境有点相类似，可能有一些相同的农特产品，我们要借这个机会看能不能整合，以后做计划性的生产。 不会有互相竞争哦，我想今天最重要的目的在这个地方。虽然今年各种果子都认真，用果实、皮夹皮，不过南投县农会主讲，富良果种的面积过大，所以今年假使未必往年少个，甚至有一股。第二道甘山的农产品当中，双开果片叶又有好品质的果子，是不过种种条个天气，每位技术讨论，希望甘少来种，善良太多的果子种类。外国人士如实地发展出自家的农产品特色。 下个新闻，李凤琪、台中报道。